全面开战，遍地开花了，百花齐放。扬言遍地开花，国民党将全面启动公投战。时间紧迫，越快越多越好，所以用这个四大队的宣讲团来针对四大主题，到街头，走入人群，走入菜市场，走到庙口去宣讲。今天我们民进党的中执会大概也会通过未来四大公投案的一个规划的行程哈，不管是下乡的宣讲哈，或者是上电视的辩论哈，或者是说到地方上来拜访我们的有影响力的这些不管是社运团体或者是相关的其他公民团体，我们都会全力以赴应战1218四项公投。民进党规划举办300多场台湾更有利说明会，这个礼拜六将从桃园启动，总统蔡英文、行政院长苏贞昌都将亲自上阵，呼吁民众投下4个不同意。而国民党将发动1218场公投接讲，最快下周一由党主席朱立伦带头行动。另外也将从10月30号开始夜宿凯道49天。根据台湾民意基金会的最新民调，四项公投倾向同意的民众比例都远高于不同意，来猪公投甚至将近70%同意，让国民党相当有信心。第四项的合适重启有一点起伏，而且呢很接近，就是赞成跟反对的其实蛮接近，所以我们很有信心啊，最少过三项，最少过三项。国民党基本上就是说他靠着严家的力量在台中罢免了陈柏惟，他就以为国民党自己以为他们所有的诉求，人民都会买单，当然就热战了，让人民知道，这样的一个国民党这4个公投就是要害死台湾，让台湾未来都被国民党的这个恶意杯葛然后绑架。就担心陈柏惟罢免投票后低气压笼罩，民进党立委喊话一定要热战。身兼民进党主席的总统蔡英文下午主持民进党中执会，将针对公投发表公开谈话，这一仗不容大意，也没有退缩的空间。好，公投大战现在已经全面白热化了，距离12月18号投票存不能够位啊。不过呢，根据最新一份台湾民意基金会的民调，我们请嘉良议员一起来看这份民调，看起来情势对于民进党是非常的不利。第一项看到这个反莱猪公投同意票绿色的部分高达68%，远远高于不同意的25%。好，早招公投、公投榜大选、重启核四，通通都是投同。同意票的会大于投不同意票哦，所以如果按照这份民调这样看起来，四项可能通通会过关呢。请教议员。首先我觉得民调是谁做的很重要啦，吼，那因为毕竟我自己以前在政大民调学研中心曾经待过，吼，所以民调题目的设计，我是觉得因为没有看整个问卷题目，我对于这个民调的结果其实有一点点质疑啦。那第二个是我认为这个。我们这本来今年年初就针对这4项公投，我们本来就要提出，就要办说明会。当时本来就已经定了哈，在台大医院国际会议中心，本来第一场在台北。可当时因为疫情的关系来得突然，所以当时整个所有的不管公投本来就延期了，那当时预定要举办的百场说明会也因此延后，对，通通都暂停，通通暂停到现在。那我认为其实本来公投题目的设计哈，会让民众听起来觉得哦，这样好像没什么不好啊，对啊，反莱猪，对啊，应该要反莱猪啊，重启核四好像也没什么不对。所以当我们这几个月都忙着在找疫苗、在打疫苗、在防疫、在做这些工作的时候，其实事实上我们的确没有对这些题目做对民众有详细的说明，所以没有办法让民众了解这些公投的内涵跟民进党政府的立场。所以从这个礼拜开始，蔡总统特别到桃园，要举办第一场的这个说明会，就是希望动员所有的党公职，针对这4项公投的内容要告诉大家。但我觉得，其实，在更高的一层政治目的，从朱立伦宣布说这4项公投叫做什么，要倒戈公投以后，其实说真的，这4项政策的内容似乎也已经没那么重要，因为它已经变成一个高度政治甚至高度意识形态的动员。那我们从3Q 的这个罢免案就可以看到，这个罢免案其实背后相当明确，看起来是中国有介入这个 不管是假消息的散布，这个相关媒体的动员，你就看到中国势力透过台湾的民主机制一直在影响甚至绑架着我们。那这一次的公投现在看起来，我觉得这4项公投是要对中国说不的公投，是拖
你瓦靠港岛嘛，因为这拖台湾的后腿嘛。当我们在做能源转型、发展绿能的时候，刚文君说的没错啊，我们在做这些工作，要为了要配合世界未来2025、2030减碳目标的同时，结果搞这个公投来拖台湾的后腿。所以我认为这四个是：第一个，它是拖后腿公投，它是要拖慢台湾的进步转型，拖慢台湾继续往前迈进，拖慢台湾跟上世界潮流的这个脚步。第二个，我认为这中间中国势力操作这个复杂斑斑，尤其你看朱立伦讲两个东西，我们对照起来看，三 Q 完之后，接下来他们要说要清场，那朱立伦主席说了一句话，只要抗中保台开口说抗中保台的都要罢免掉。接下来第二个四项公投就是要倒戈公投，你就很清楚了嘛，这完全是配合中国在做在台湾当马前卒啊，配合中国的动作，然后要在台湾影响台湾的政策，所以蔡总统说。四个不同意，台湾更有利。但我认为下一句很重要，四个不同意，台湾才不会继续乱下去。为什么？这四个公投就是让中国乱台湾的公投，这四个公投是国民党配合中国共产党走着红统路线拖慢台湾进步的公投，所以四个不同意让台湾不会继续乱下去，我觉得这一点非常重要，因为这代表着我们要对中国势力说不，四个不同意才能孤注台湾。好，民进党现在真的是要拼命来下乡宣讲哦。刚才议员有讲到，当然这个民调的结果可能会跟机构效应有关啦，或是问卷的设计，这多少都会影响。不过真的这个民调呢，还是真的是有参考的价值，是不是对民进党来讲也是一个警讯呢？要请教时期姐哦，因为这份民调有一个部分是交叉分析之后发现。光是这在民进党的支持者里面哦，先不算国民党支持者，民进党支持者里面反莱猪公投居然有过半是同意的。好，所以民进党之前是不是疏忽了跟民众好好沟通的这一块呢？请教十七姐。民进党本来打算在五月的时候就办这种下乡的公投的说明会，可是因为当时的疫情被打乱掉了整个行程，所以一直拖到了现在。那我会认为就是说，当民众在听到这个问卷题目的时候，所有人的第一个反应一定都是，我当然不吃莱猪啊，我当然觉得啊不要比较好啊。就是我认为其实大家还没有针对政策面去做一个正反两边论述的讨论，而是用一个比较直觉式的反应哦，而且当国民党的宣传是不断的用一种去脉络化的方式的时候，站在这种哇食安的议题上啦，或站在你道德的这种诉求上面，我必须要环保啊，所以民调很容易会呈现这样子，哇，几乎是一面倒哦，国民党看起来这四项都可以这个稳操胜券，但是如果进入了政策的讨论，我认为国民党是没有办法说服人的。为什么没有办法说服人？如果能说服人，他就不用打政治议题了。哦，这个叫做倒戈啦，这个叫做不信任啦。你有种你就一条一条来跟大家政策辩论啊，你辩得赢吗？你就是无法连自己都说服不了，而且你国民党内部现在也还没有一致呢，不然你去问侯友宜，你要投合适 OK 吗？你要投同意吗？就在新北嘛，是啊，要不然你也去问一下卢秀燕嘛。哦，我们不要三阶天然气哦，我们烧煤，中火全开。换一杯不啊？对啊，看你要不要啊，就每天盯着卢秀燕，盯着这个侯友宜，不然叫他们两个出来表态嘛。这也是为什么国民党要用一个政治性的意识形态动员，然后来模糊掉，然后来呼掉这个政策讨论的这个实质的内容。那所以我会认为，当然公投第一个它门槛的确很高，那可是对于现在蔡英文总统、蔡英文主席下达这个动员令，我认为年底的这场仗就是一次大型的选战了。当双方都卯足了全力要来打这一场仗的时候，我觉得是精彩可期啦。那所以现在民进党看起来的策略就是空战加陆战嘛，也就是当这个下乡300场以上的，包括了蔡英文，包括了赖清德，包括了苏贞昌，去进行这个地面部队的政策的论述以及政策的说明。另外的空战，我认为也一定会就是线上加线下，是这种双重的这种动员，务必让大家能够了解这四个公投到底是在投什么。因为过去我们的经验哦，就是
很多人其实对于公投的题目，都是进了投票场，然后啊，这一题是在投什么？而且还那个啊，这里下面艺术，嘿，丢丢丢，那个题目会写很长，是没，要不然就是拿小抄啊，这个要怎么圈，怎么擦？那所以，如果现在用十个礼拜的时间去进行地面部队的说明，做政策的说明。做政策的阐述的话，我认为会有助于大家对于公投题目的理解，这也可以避免重蹈2018年那样子的覆辙了。因为2018年其实对于这个很多绿营的支持者来说，是一次极为痛苦的经验，所以他们的既视感很重。当面对这次公投的时候，其实你可以看到有非常多的绿营的社团不断的在。急切着呼吁说：“快呀，快呀，时间不多了，赶快，赶快要行动啊！”也就是说，当大家感到这个急迫感的，当大家觉得哇，时间不够了，当大家主动性的去做这样子的政策说明的时候，我认为就充分展现了空战跟陆战双轨并行这样子的一个趋势了。那当然，国民党也不是省油的灯啊，国民党毕竟也是人数也众多啦哈。然后借由一种无党化的宣传说啊，反正你就是这个投信任票，他企图用这种政治性的这种诉求来跟你做。这个政党对决的时候，我认为其实谁赢谁输还真的不知道了。那所以当国民党说啊，那我们要这个夜宿凯道，长达49天等等，我觉得有一点不知所云呐、就是说公投这件事情跟你去睡马路到底有什么关系啦？就是你睡完马路，然后呢，然后你可以认为人民对于政策的内涵多支持你国民党一点吗？我不认为啦，那所以我会觉得，当碰到国家的重大政策的时候，还是必须要用一个比较冷静的态度去看看，到底台湾怎么样子才可以走得更稳，台湾怎么样子可以走得更好？现在是台湾最关键的这几年呢。当全世界都这么在乎台湾的时候，大家都想抢台湾晶片的时候，大家都想帮助台湾能够在国际上面取得一席之地的时候。千万不要台湾内部自己人把自己扯了后腿，任何想要扯台湾后腿的人，我都觉得绝不可宽待。好，这个四大公投案真的就是2022选举的前哨战啦。我们稍微休息一下，等一下继续来看哦。现在国民党这边好像是罢免罢上瘾了，现在最新的目标就是要锁定台北市的林长佐，开始抹黑说，林长佐这个地方的这个选民服务都没在做啦。好，难道现在国民党要把过去对付 Thank You 陈柏伟那一套，通通搬来套在林长佐的身上吗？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哦，等一下回来再来请教瑞德哥。We'll be right back.